兄弟们，各种擦脚，我们今天出一期视频啊，来跟兄弟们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擦脚兄弟们看外观一样不认识啊，咱们出一期视频。这些首先呢，材质全部是铜的，然后都是几毛钱一个，只有啊，铜的记住兄弟们。先来说 A3， 我们来找一下 A3，这是 A3， 这是个 A3 擦脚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，市场用量最大的就是这一款。然后 A3 我们做两款啊，一款呢你看稍微薄一点的就是这种，也是铜的端子啊。然后就是很多兄弟们要求加厚的，对品质要求高的，就用这款。你看两个摆在一起会非常厚，这是 A3 带线交好的，叫 A3 铜擦脚，这是 A3。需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跟这个容易混淆，跟全油款的，来兄弟们一直不注意啊。全油款跟 A3 款的实际上很好辨认啊，不一样，外观差不多，这个距离也是不一样的啊。你看这个外观，它这边有两个槽，基本上就是全油款的擦脚，一般园林工具上用的稍微多一些，包括一些浙江的工具也挺多的，是在这一款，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。还有一款很容易混淆的是威克士擦脚，来兄弟们再来看一下，那看这个位置啊，看这个意思，它这个呢叫威克士小脚版的，以前的老款的那种最早款的，或者是南通的我们那老家出的这种威克士的，是很便宜的油刷工具，差的工具一般都是这种，兄弟们记住啊，这就是差的工具的代名词，这叫威克士小脚版擦脚。然后就是威克士大脚版的，这是就是它大脚版的擦脚，兄弟注意啊，大脚版威克士同样配套的这个套料咱们也有啊，全保护的这个。再后就是说一些手电钻的，一个个来啊，有12伏的，16.8伏的手电钻，然后还有东科款16.8伏的那个，它这个是端子插入式的，这个还都是铜擦脚，这种都是5毛钱一个，兄弟们啊。然后 A7 啊 ，A7 跟 A3 现在很好认，多了一个擦脚啊，多了一个铜片，稍微贵一点点。然后就是木田嘛，来木田我们分两种，兄弟们要看一下啊，就是在这样子看，一般角磨机上用这种比较多，它就是平角的，还有一种凸的呢，电钻上用的特别多。那兄弟们注意啊，认这个，装上就是不好用的，位置不一样。来兄弟们看一下啊，接线这个位置也是不一样的，这个就是木田的这种凸形的擦脚，这个叫木田的平行擦脚，我们一般这样来区分，这样就显而易见啊，通俗易懂了。再就是这为什么我不认识啊？来兄弟们认识吧，这是东科的啊，东科平替款的擦脚。东科款一般两种嘛，一款16.8的这个电钻上用的多，然后就是平替款的这个东科，兄弟们注意一下，它跟这个目前的做的比较相似啊。这就是东城东城的20伏版本18伏都是能通用的啊，这种就快把钱一个。实际上从这些擦脚来看啊，就我们能看出来一些工具的设计的好坏了啊，就是比较合理的。你看啊，首先木田款的它这个端子很长，接触面积很多，这是一个优秀的一个设计。所以说东哥为什么最近卖的也挺好呢？原因在这，你看它做成木田款的，然后中间做了一个信号线，这一款是设计不错的。那当然像 A7、A3， 你看它设计的不是很合理啊，它就是这边接触面积会比较短一些。当然 A7 比原来的 A3 设计好很多，因为它这个位置你看兄弟们，它高了很多啊，接触面积就多了。这个位置呢长短呢也还好，对吧？东城款的是介于中间吧，它反正中间都有信号线，左右两边接触面积也还好，异曲同工之妙。那我觉得设计比较好的还是威克士大脚版的这种设计，跟东科的设计，你看很厚实，是吧？这种接触面积也比较好，所以说市场上坏的很少端子，一般木田款的坏的不多，然后像这威克士大脚版几乎很少坏，包括东科的东城还是有一些的，这些越短越小它就容易损耗啊。这些就是我们关于机器里擦脚的一些讲解，兄弟们啊，兄弟们各种擦脚，我们今天出一期视频啊，来跟兄弟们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擦脚兄弟们看外观一样不认识啊，咱们出一期视频。这些首先呢，材质全部是铜的，然后都是几毛钱一个，只有啊，铜的记住兄弟们。先来说 A3， 我们来找一下 A3，这是 A3， 这是个 A3 擦脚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，市场用量最大的就是这一款。然后 A3 我们做两款啊，一款呢你看稍微薄一点的就是这种，也是铜的端子啊。然后就是很多兄弟们要求加厚的，对品质要求高的，就用这款。你看两个摆在一起会非常厚，这是 A3 带线交好的，叫 A3 铜擦脚，这是 A3。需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跟这个容易混淆，跟全油款的，来兄弟们一直不注意啊。全油款跟 A3 款的实际上很好辨认啊，不一样，外观差不多，这个距离也是不一样的啊。你看
看这个外观，它这边有2个槽，基本上就是全油款的插脚。一般园林工具上，用的稍微多一些，包括一些浙江的工具也挺多的，是在这一款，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。还有一款很容易混淆的是威克士插脚，来，兄弟们再来看一下，那看这个位置啊，看这个意思，它这个呢叫威克士小脚版的，以前的老款的那种最早款的，或者是南通的，我们那老家出的这种威克士是很便宜的有刷工具，差的工具一般都是这种，兄弟们记住啊，这就是差的工具的代名词，这叫威克士小脚版插脚。然后就是威克士大脚版的，那这是就是它大脚版的插脚，兄弟注意啊，大脚版威克士同样配套的这个套料咱们也有啊，全保护的这个。再后就是说一些手电钻的，一个一个来啊，有12伏的，16.8伏的手电钻，然后还有东科款16.8伏的那个，它这个是端子插入式的，这个还都是铜插脚，这种都是5毛钱一个，兄弟们啊。然后 A7 啊 ，A7 跟 A3 兄弟们很好认，多了一个插脚啊，多了一个铜片，稍微贵一点点。然后就是木田嘛，来木田我们分2种，兄弟们要看一下啊，就是在这样子看。一般角磨机上用这种比较多，它就是平角的，还有一种凸的呢，电钻上用的特别多。那兄弟们注意啊，认这个，认这个，装上就是不好用的，位置不一样。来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接线这个位置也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就是木田的这种凸形的插脚，这个叫木田的平行插脚，我们一般这样来区分，这样就显而易见啊，通俗易懂了。再就是这为什么我不认识啊？来，兄弟们认识吧？这是东科的啊，东科平替款的插脚。东科款一般2种嘛，一款16.8的这个电钻上用的多，然后就是平替款的这个东科，兄弟们注意一下，它跟这个目前的做的比较相似啊。这就是东城啊，东城的20伏版本、18伏都是能通用的啊，这种都快把钱一个。实际上从这些插脚来看啊，就我们能看出的一些工具的设计的好坏了啊，就是比较合理的。你看啊，首先木田款的它这个端子很长，接触面积很多，这是一个优秀的一个设计。所以说东哥为什么最近卖的也挺好呢？原因在这，你看它做成木田款的，然后中间做了一个信号线，这款是设计不错的。那当然像 A7、A3， 你看它设计的不是很合理啊，它就是这边接触面积会比较短一些。当然 A7 比原来的 A3 设计好很多，因为它这个位置你看兄弟们，它高了很多啊，接触面积就多了啊。这个位置呢长短呢也还好，对吧？东城款的是介于中间吧，它反正中间都有信号线，左右两边接触面积也还好，异曲同工之妙。那我觉得设计比较好的还是威克士大脚版的这种设计，跟东科的设计，你看很厚实是吧？这种接触面积也比较好，所以说市场上坏的很少，端子一般木田款的坏的不多，然后像这威克士大脚版几乎很少坏，包括东科的东城还是有一些的，这些越短越小它就容易损耗啊。这些就是我们关于机器里插脚的一些讲解，兄弟们啊，兄弟们，各种插脚我们今天出一期视频啊，来跟兄弟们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插脚兄弟们看外观一样不认识啊，专门出一期视频。这些首先呢，材质全部是铜的，然后都是几毛钱一个，只有啊铜的记住了，兄弟们。先来说 A3， 我们来找一下 A3，这是 A3， 这是个 A3 插脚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，市场用量最大的就是这一款。然后 A3 我们做2款啊，一款呢你看稍微薄一点的就是这种，也是铜的端子啊。然后就是很多兄弟们要求加厚的，对品质要求高的，就用这款。你看2个摆在一起会非常厚，这是 A3 带线交好的，叫 A3 铜插脚，这是 A3。那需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跟这个容易混淆，跟全油款的，来兄弟们一直不注意啊。全油款跟 A3 款的实际上很好辨认啊，不一样，外观差不多，这个距离也是不一样的啊。你看这个外观，它这边有2个槽，基本上就是全油款的插脚，一般园林工具上用的稍微多一些，包括一些浙江的工具也挺多的，是在这一款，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。还有一款很容易混淆的是威克士插脚，来兄弟们再来看一下，那看这个位置啊，看这个意思，它这个呢叫威克士小脚版的，以前的老款的那种最早款的，或者是南通的，我们那老家出的这种威克士的是很便宜的有刷工具，差的工具一般都是这种，兄弟们记住啊，这就是差的工具的代名词，这叫威克士小脚版插脚。然后就是威克士大脚版的，那这是就是它大脚版的插脚，兄弟注意啊，大脚版威克士
同样配套的这个套料，咱们也有啊，全保护的这个。再后就是说一些手电钻的，一个个来啊，有12伏的，16.8伏的手电钻，然后还有东科款16.8伏的那个，它这个是端子插入式的，这个还都是铜插脚，这种都是5毛钱一个，兄弟们啊。然后 A7 啊 ，A7 跟 A3 现在很好认，多了一个插脚啊，多了一个铜片，稍微贵一点点。然后就是木田嘛，来木田我们分2种，兄弟们要看一下啊，就是在这样子看。一般角磨机上用这种比较多，它就是平角的，还有一种凸的呢，电钻上用的特别多。那兄弟们注意啊，认这个，认这个，装上就是不好用的，位置不一样。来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接线这个位置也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就是木田的这种凸形的插脚，这个叫木田的平行插脚，我们一般这样来区分，这样就显而易见啊，通俗易懂了。再就是这为什么我不认识啊？来，兄弟们认识吧？这东科的啊，东科平替款的插脚，东科款一般2种嘛，一款16.8的这个电钻上用的多，然后就是平替款的这个东科，兄弟们注意一下，它跟这个目前的做的比较相似啊。这就是东城啊，东城的20伏版本、18伏都是能通用的啊，这种就快8钱一个。实际上从这些插脚来看啊，就我们能看出的一些工具的设计的好坏了啊，就是比较合理的。你看啊，首先木田款的，它这个端子很长，接触面积很多，这是一个优秀的一个设计。所以说啊，东哥为什么最近卖的也挺好呢？原因在这，你看它做成木田款的，然后中间做了一个信号线，这一款是设计不错的。那当然像 A7、A3， 你看它设计的不是很合理啊，它就是这边接触面积会比较短一些。当然 A7 比原来的 A3 啊设计好很多，因为它这个位置你看兄弟们，它高了很多啊，接触面积就多了。这个位置呢长短呢也还好，对吧？东城款的是介于中间吧，它反正中间都有信号线，左右两边接触面积也还好，异曲同工之妙。那我觉得设计比较好的还是威克士大脚版的这种设计，跟东科的设计，你看很厚实，是吧？这种接触面积也比较好，所以说市场上坏的很少，端子一般木田款的坏的不多，然后像这威克士大脚版几乎很少坏，包括东科的东城还是有一些的，这些越短越小它就容易损耗啊。这些就是我们关于机器里插脚的一些讲解，兄弟们啊，兄弟们，各种插脚我们今天出一期视频啊，来跟兄弟们说一说，因为很多插脚兄弟们看外观一样不认识啊，咱们出一期视频。这些首先呢，材质全部是铜的，然后都是几毛钱一个，只有啊铜的，记住了兄弟们。先来说 A3， 我们来找一下 A3，这是 A3， 这是个 A3 插脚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，市场用量最大的就是这一款。然后 A3 我们做2款啊，一款呢你看稍微薄一点的就是这种，也是铜的端子啊。然后就是很多兄弟们要求加厚的，对品质要求高的，就用这款。你看2个摆在一起会非常厚，这是 A3 带线交好的，叫 A3 铜插脚，这是 A3。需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跟这个容易混淆，跟全油款的，来兄弟们一直不注意啊。全油款跟 A3 款的实际上很好辨认啊，不一样，外观差不多，这个距离也是不一样的啊。你看这个外观，它这边有2个槽，基本上就是全油款的插脚，一般园林工具上用的稍微多一些，包括一些浙江的工具也挺多的，是在这一款，兄弟们一定要注意啊。还有一款很容易混淆的是威克士插脚，来兄弟们再来看一下，那看这个位置啊，看这个意思，它这个呢叫威克士小脚版的，以前的老款的那种最早款的，或者是南通的，我们的老家出的这种威克士是很便宜的有刷工具，差的工具一般都是这种，兄弟们记住啊，这就是差的工具的代名词，这叫威克士小脚版插脚。然后就是威克士大脚版的，那这是就是它大脚版的插脚，兄弟注意啊，大脚版威克士同样配套的这个套料，咱们也有啊，全保护的这个。再后就是说一些手电钻的，一个个来啊，有12伏的，16.8伏的手电钻，然后还有东科款16.8伏的那个，它这个是端子插入式的，这个还都是铜插脚，这种都是5毛钱一个，兄弟们啊。然后 A7 啊 ，A7 跟 A3 现在很好认，多了一个插脚啊，多了一个铜片，稍微贵一点点。然后就是木田嘛，来木田我们分2种，兄弟们要看一下啊，就是在这样子看。一般角磨机上用这种比较多，它就是平角的，还有一种凸的呢，电钻上用的特别多。那兄弟们注意啊，认这个，装上就是不好用的，位置不一样。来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接线这个位置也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就是木田的这种凸形的插脚，这个叫木田的平行插脚，我们一般这样来区分，这样就显而易见啊，通俗易懂了。
再就是这为什么我不认识啊？那兄弟们认识吗？这是东科的啊，东科平替款的插桥。东科款一般2种嘛，一款16.8的这个电钻上用的多，然后就是平替款的这个东科，兄弟们注意一下，它跟这个目前的做的比较相似啊。这就是东城啊，东城的20伏版本、18伏都是能通用的啊，这种都快把钱一个。实际上从这些插脚来看啊，就我们能看出的一些工具的设计的好坏了啊，就是比较合理的。你看啊，首先木田款的它这个端子很长，接触面积很多，这是一个优秀的一个设计。所以说东哥为什么最近卖的也挺好呢？原因在这，你看它做成木田款的，然后中间做了一个信号线，这款是设计不错的。那当然像 A7、A3， 你看它设计的不是很合理啊，它就是这边接触面积会比较短一些。当然 A7 比原来的 A3 设计好很多，因为它这个位置你看兄弟们，它高了很多啊，接触面积就多了。然后这个位置呢长短呢也还好，对吧？东城款的是介于中间吧，它反正中间都有信号线，左右两边接触面积也还好，异曲同工之妙。那我觉得设计比较好的还是威克士大脚版的这种设计，跟东科的设计，你看很厚实是吧？这种接触面积也比较好，所以说市场上坏的很少，端子一般木田款的坏的不多，然后像这威克士大脚版几乎很少坏，包括东科的东城的还是有一些的，这些越短越小它就容易损耗啊。这些就是我们关于机器里插脚的一些讲解，兄弟们啊。